从政治再讲到这个慰安案，最后再讲到性骚扰，都是一些从政治以及社会现在大家都高度关注的一些案件。不过我先问一下我们阳明哥啊，这个政党轮替大联盟呢，记者会本来昨天要办的，不过在前一天晚上又临时喊卡了。那时候就传出很多不同的声音，尤其是不是国民党的台北市党部主委黄吕锦如有寄出所谓党纪处分，才让罗志强最后喊卡。当然昨天黄吕锦如是出来否认了，他说就是党员有大概提及这样的事情，不过当然最后结果就是没有办。没有办之后呢，罗志强现在也喊出了道歉声明及四个反省，本次不再倡议大联盟，还有第二个暂停所有政论节目媒体访问，我们的来宾又少一位了，还有第三个一切以后都会在脸书上面进行澄清跟说明，还有最后就是回归到情报基层。阳明哥你怎么看？首先第一个，我觉得强哥这个声明昨天晚上他发出来的时候，其实大家都很讶异，为什么昨天中午我还跟他在一个这个预录的节目里面，那个今天会播出，变成说今天他还要再讲一次这个他的政党轮替大联盟的这个理念，晚上会有播出来哦。最后可能最后一次，最后一次，最后一次。对，那昨天在那个里面，我还跟他激辩，你知道吗？我跟他赌鸡排啊，不是，简单讲就是他的逻辑概念，我觉得也他所有人的也都知道这个原理是什么，就是现阶段目前哦，赖清德之所以能够躺着选的原因，就是因为在野阵营是分裂的嘛。那即便有六成的人支持哦这个政党轮替，但是当这个力量分裂成三成三成的时候，那对于这个赖清德他三成五四成的支持度他就稳上了。所以强哥是基于这样的一个理念，是不是可以先有一个所谓在野整合的程序？他这个在野整合也不见得是柯侯配或者是侯柯配，他是认为说至少要开始有一个建构一个平台，开始有人能够谈这样的事情哦。那我觉得这个叫做利益良好，但时机不对啦。那什么叫时机不对呢？第一个，这个时间点适不适合？你看，像今天6月17号是侯友宜被征召满一个月。对，你要注意哦，他罗志强他提这个的时候是在等于说还没满月嘛，人家想说至少你让人家先冲看看啊，你要先冲刺到一个程度再来谈说他到底有没有能耐。可是你连感觉起来是你连机会都还没给，你就先把人家说哎呀你不好啦，会给国民党支持者这样的印象。所以我相信那种他我先强哥哦，尤其他的选区，其实他的选区是蓝营优势区，那很多蓝营会觉得你吃里扒外，你怎么可以这个时候讲这个？你对侯友宜那么没信心吗？所以我觉得他昨天晚上会直接，你看直接他如果今天只是讲说哦这个议题我会暂缓，一开始他不开记者会说我之后再开，可是他昨天晚上是讲死，他说不再倡议哦。不再倡议什么意思？就是这个议题已经开始腹中了，连提都还没提出来，我还没有完整把它论述完，还没找人这个联署这个办这个活动，结束了。那这个活动现在我告诉你，接下来国民党的很多小鸡就他焦虑哦，都不敢讲了啦，接下来没有人敢讲了啦。所以现在当然你觉得说你这个对侯友宜是好或不好很难说，因为我听到的说法是昨天这个某阵营的滚动民调，侯友宜的民调开始增加了哦，也许就是因为这个效应，就是你们看衰罗志强，就是罗志强你们去看衰侯友宜，所以呢，这个蓝军有一些人就开始回归队了，也许有这样的效应，但不明显了。就是说，它不是一个突发性，比如说像那个什么林传媒什么柯文哲突然飙了什么9%10%这样，也没有到那个程度。所以，我是认为啦，这个长期的这个民调趋势是一回事，但是现在我觉得罗志强他需要的是一个好一点的政治幕僚了。为什么？就是这个东西事关重大，绝对不是你一时兴起就抛出来的。那昨天他讲的这个东西，为什么我会跟他赌的原因，我就跟他说，这个要你这个叫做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为什么就很难？对，很难达成这个所谓不管蓝白合或是白蓝合都很难。我说现实上，柯文哲现在民调变高了，他才不理你国民党了。那国民党这边的人也会有自己的这个叫做矜持。国民党堂堂好泱泱一个大党，我为什么要跟你一个民众党才成立什么 三年多还没到四年呢、啊？8月6号才满四年嘛，就是你都还没满四岁，我就跟你这个合并或是合作哦，两边都会有这个很难谈得成的这个障碍。所以我是讲说，即便目前没有这样的整合平台，
按照去年选举的模式，很有可能会有所谓的大局蓝的现象，就是到了最后关头。什么叫最后关头？就是到选前一两个月那个时间点的民调结果可能会成为选民最后投票的参考。如果就是蓝白都继续坚持到选前的这个时候，最后可能就是林跟人模式，或者是蒋万安模式嘛。蒋万安模式是侯友宜现在期待的，就是最后是压过去我赢了。那林跟人模式是国民党最不喜欢看到的。可是第一时间我记得亮哥说贴这个采访邀请给我，说亮哥马上就跟我说，哎，这就是想要把侯友宜变林跟人啊。好，我们先不管他到底会变成谁哦，只是说在这个时间点，我为什么讲时机不对？现在大家在谈按那个叫俄语是换侯的时候，你身为国民党的小鸡，你是立委提名人，你跳出来说我要这个政党轮替大联盟，就是对侯友宜没信心嘛？说穿了就是这样嘛？那就是这个你我说那个内心的 OS， 这个母鸡没用了啦。我不要这个母鸡，我要保持距离。好，这样的说法，尤其加上媒体的，我讲这个，我不要帮强哥讲一下。强哥再去上这个浅秋姐的广播节目，他没有讲过那句，他不一定支持侯友宜。他这句话不是从他的嘴巴里面讲出来，但是新闻标题是说罗志强冒号不一定要支持侯友宜。他是其实那个概念是说他支持政党轮替，今天侯友宜要证明他是最强的可以带动政党轮替的人，柯文哲也一样，但是呢会有很多的支持者或说这个在野阵营的是期待有一个共主，然后大家一起把民进党来推翻。好，这是他理论论述的一个大方向。但是呢当今天主持人问他说，所以你不一定要支持侯友宜的，他说我支持的是政党轮替，于是呢他就被套上一个我不一定要支持侯友宜的这句话。那这个对罗志祥非常伤啊！对，你等于是把你的本，你是蓝军出来的这个本，给抛弃嘛。所以我说，为什么他会有一个这个等于是24小时的超级大改变，就是突然啊说不再倡议什么的。那很明显就是他接到他的这个基本支持群众的反弹嘛，大型反弹都会说你这个时间点讲这干嘛？啊，你不会等这个等到这个侯友宜真的党中央发动要换的时候，你再出来讲不就好了吗？对不对？那没有，我讲那个是如果，我说如果有发生这样的事情，就是侯友宜的民调如果持续低迷，蓝军会自己做出决定啦。不要忘记了，去年七月，我昨天跟他辩论的时候，我就说去年七月林根仁在新竹市长的民调还第一名呢。11月投票选前四个月，现在选前还有半年多啊，现在还有200天呐、啊。那个时候林根仁第一名的时候，谁会唱衰林根仁？没有啊。可是后来林根仁的民调就是被超越，就是被边缘了，才会有那个时候，请问你有听过高虹安自己喊要什么政党轮替大联盟吗？要这个什么弃林保高吗？没有啊，这都不需要喊的。我昨天跟他争执的，为什么要赌气？我是说，如果今天即便没有这个整合平台，现阶段台湾的在野阵营会有一个最后的智慧型的决断，就是我为了不要让民进党当选，所以在最后关头可能会按照比如说整个气氛，按照民调数据也好，或什么各种观察，做出最后的一个大局的决定。那这个大局决定能不能推翻民进党不知道，现在你没有办法预估，但是这个东西是不能用讲的，你越操作越反效果。好，那强哥就说：“那来，那我们来，那我就跟他说，那我们来赌鸡排。”然后他说：“好，我跟你赌100份。”好，他的意思说，没有整合，如果国民党还能够这样赢，就是说在野阵营还能够赢赖清德的话，哦，他要出100份鸡排。哦，对，当然，也许他这个不再倡议政党轮替大联盟，这个赌注也许就不算了啦。但没有关系。那重点是在于说，这个我觉得他这个论述里面最大的一个错误是时机点啦。政党轮替，我相信现在观众那个荧幕前面的观众，大家都支持，都想要把民进党拉下来，可是不能照进啊！现在大家都知道啊，都焦虑，民众党也落后，国民党也落后，民进党赖清德就算 me too 怎么的，还是30%，那怎么办呢？现在大家都没有解放啊！好，现在这个就是在考验国民党跟民众党两边的这些高层，你们有没有智慧来应对这个议题嘛？那你罗志祥第一个跑出去，那你就是这个叫什么，棒打出头鸟，所以他现在就会被打到。加上你不要忘记哦，昨天第一个出来打罗志祥这个用梗图的是谁？钟佩君。为什么？如果罗志祥被开除，如果罗志祥提名被撤销，谁递补？所以
罗志祥他发现这个问题啦，他不能再倡议了，我靠，这个可能会影响到他提名资格的。所以这个事情我觉得罗志祥强哥讲了一个对的事情，但是在不对的时机做了不对的方略，就是说这个目标大家都知道，我们就是要下架民进党，我们就是要政党轮替，可是问题是在这个时间点你提了，你就是箭靶。所以我只能在这边引用周星驰的电影的台词，小强你不能死啊，小强。我们感谢一下月香公主的抖内哦，她就说要稍微抖一下，非常感谢你。韩明哥，那其实当然我们刚刚有讨论到，到底是不是黄旅警族让他紧踩刹车，恐怕不是，因为罗志祥他我们刚刚也提到嘛，他的这次要选的大安区就是蓝的本命区，那如果连蓝的基层都没有办法接受，或蓝的选民觉得哇你这时候跳出来，这个是心痛跳船的行径，真的投不下去，这恐怕才是他最担心的事情吧。其实我是认为，就是因为他自己本身基层支持者的大反扑，所以才让罗志祥当天晚上就直接急踩刹车了。因为你可以看到他这个消息传出来之后，是一大堆铺天盖地的。连我那时候，因为我大概下午的时候，我听到这个消息，我很讶异，我就在我自己的脸书上留说：“你们是现在是准备要那个就是气候保科了吗？”结果在留言之后，我的脸书上居然一堆人跑来说：“大家不要相信。”这个人是民进党的，说你是民进党，对，说我是民进党，所以你就知道很多人对这种是极度反感的，你知道？那我想罗志祥应该也是受到了这一方面的感受到了选民的反弹，所以就赶快踩了刹车，踩了刹车是对的，是对的，因为真的不要做这种傻事。我讲一个最基本的，侯友宜到现在被征召到现在才刚满一个月，当初换柱的时候花了多久时间？7月19号通过，到10月17号才换掉他，也将近3个月。所以你现在才一个月，你就直接就虽然我知道罗志祥的意思并不是气候保科了，他的意思说再也先整合来谈谈看。可是你等于是变相发出这样的讯息，对很多人来讲，他会直接就这样解读，表示你对自己的侯没有信心嘛？你自己本身又是国民党立委候选人，那这代表什么样的一个讯息呢？所以我觉得。他踩刹车是完全正确的，那大家也不用再去想，也就给罗志祥一点空间吧，让他好好回到他自己的选区去，好好跑他的基层就对了。因为上一次换住那个人就是朱立伦，朱立伦到最后就是重伤。对，我还记得那个这个讯息出来的时候，应该是礼拜四的下午，大概2点多的时候，那时候我听到千惠主播立刻就插播了这个资讯，到我3点进来帮忙带第二小时的时候，就发现到哇，里面聊天室就已经都在讨论，即便我们讨论议题不是这个，可是大家在里面就炸锅了。可是刚刚斌哥你有讲到说，当初朱立伦换的点，所以呢，其实很多人在里面也因为当时的这个错误跟失败的经验，都认为这次应该是不会换侯了。可是我也要再加码延伸问一下斌哥，如果真的像强哥他提出了这样的一个概念，这样的大联盟，时间点是不对的。那什么时间点提可能会好一点？什么时间点都不对，就是根本不应该提，根本就不需要提。因为很简单嘛，老实讲，假设真的是因为提了之后，请问一下，在现在这个节骨眼提啊，国民党的候选人侯友宜是在民调第3名哦。你在这个时间点提，那请问一下，如果你们蓝白要整合的话，那不是你蓝让谁要让？对不对？你没有筹码。是啊，你根本就没有筹码。那如果侯友宜够强，还能够冲到第二甚至第一，其实根本不用整合。我觉得根本不用整合。因为国民党本来的 base 就比民众党大很多，那还整合什么？没有什么好整合的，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所谓的政党轮替大联盟，从头到尾就不是一个对的事情。我可以体会，现在国民党内部有一些基层的人非常着急。这个着急其实跟当年。柱柱姐在参选的时候其实是很像，因为他们觉得母鸡不够强，我们可能会被拖累。可是当年的教训还没有受到吗？当年是换了之后，请问一下比较好吗？还不是更惨？对，让大家整个对国民党彻底失望。所以我觉得既然已经决定的候选人是他，就我觉得国民党现在已经没有什么换人啊反悔的这种打算。再有这种打算，国民党其实到最后的结果也是一样，而且搞不好会连带拖累到立委选举会更惨。而且我一直觉得哦。当然啦，整个大环境如果顺势，对自己的选举当然会比较好。可是立委毕竟还是要看你个人嘛。如果你个人不够强的话，请问一下，就算整个大环境好，能够帮你加多少分？那而且今年的态势显然，不管哪一个候选人对他们的立委都加不到多少分的了。你觉得赖清德很加分吗？或是柯文哲很加分吗？看起来不像啊。
所以我觉得就各自努力吧。立委候选人就是好好稳扎稳打。我觉得今年的态势反而会变成什么？变成小鸡去拱母鸡，也就是哪一些小鸡表现得很好的，会顺势拉抬他们自己的母鸡。那如果相对过来讲的话，柯文哲反而是最吃亏的，因为他几乎没有小鸡。是，对啊。所以在这种状况下，这个局是变成蓝绿比较容易有这个局，因为赖清德过去我们认为赖清德很强，赖神，可是现在看起来赖神也不是很强。他现在被很多的事情羁绊拖累，而且不要忘记哦，大概到差不多要登记的那个时候，刚好就是台南八十八枪案啊，或是 IMB 案啊，什么一大堆案子要开庭审理的时候，那个时候一连串的东西对民进党恐怕会持续不断的一些打击。然后性骚扰案到现在其实还没完，这几天陆陆续续还会有东西出来，听说还有的报，所以我觉得真的不必急于一时。那更重要的就是，其实现在一直都有消息传闻，昨天我听到费鸿泰委员也有在讲，七月二十三号之前呢、啊，他们那个全代会之前，有人还在操作啊，有人还在操作，准备要来这个翻盘呢、啊。那现在你在这个节骨眼去讲这些东西，不是正好配合人家的翻盘？所以我真的觉得这个时候不要去干这种傻事，大家先好好努力。而且如果真的要做什么决定，党中央的事情跟基层也没有关系。所以我觉得基层大家都先不要太紧张，现在离时间还有一段时间，离这个决定的时间还有一段时间，你们现在赶快先拼自己的，先把自己的声势拉起来之后，看不要问国民党能为你做什么，要为你为国民党能做什么。这个时候我觉得这样还比较好一点。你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了吗？我想和你分享一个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很实际的理由。你知道有些新闻在绿媒是看不到的吗？没关系，绿媒不报的，中天来报。请立刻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和我们一起用真相守护台湾。多一个下载，就多一份力量。